大家好，我是默默妈妈。现在正是吃萝卜的季节，今天就用萝卜给大家分享一道特别脆爽又好吃的腌萝卜，不用晒不用等，两个小时就能吃。用这个方法腌出来的萝卜酸辣脆爽，开胃又下饭。接下来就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个白萝卜，我们这里5毛一斤，不知道你们那价格是多少。我们先用刀把萝卜的头和尾切掉，不要，然后再从中间切开，一分为二，再改刀一分为四，最后将萝卜切成夹刀片，就是像视频中这样，先切上两刀，不要切断，在第三刀的时候给它切断，这样切出来的萝卜会更加的入味，而且也更加脆爽。俗话说得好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所以在秋冬季我们要多做些萝卜给家人吃，对身体非常的有好处。全部切好之后放入大碗中，然后我们往里面加入2大勺白糖，这里切记千万不要用盐来腌制，加盐腌制出来的萝卜会发软，而且口感也不那么脆爽了，所以正确的做法应该是加入白糖。加入白糖不仅能综合萝卜中的辛辣味，而且还能使腌出来的萝卜更加的脆爽，不管是放多久它都不会发软。全部抓拌均匀后，先放一边腌制20分钟，杀出它的水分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碗，往里面加入1大勺香醋，再加入1大勺生抽，20克蒸鱼豉油，20克白醋，1勺白糖，1勺鸡精，1勺食盐，最后再倒入1小碗清水，然后用勺子搅拌均匀，把里面所有的调料搅拌至融合在一起。搅拌均匀后先放一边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几瓣大蒜，切成薄片，切好之后放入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1块生姜，切成薄片，切好之后放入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几个小米椒，切去辣椒把，然后再改刀切成小米椒圈，切好之后放入碗中备用。下面把调好的料汁直接倒入锅中，再加入88粒花椒，再加入5个八角，然后开大火把锅中的料汁煮开，一边煮一边用勺子不停地搅动，煮开后再煮个2分钟左右，把大料中的香味煮出来，然后就可以关火了。接着再用一个漏勺把里面的花椒和八角捞出来，我们只用汤就可以，然后把这个熬好的汤汁倒入碗中晾凉备用。现在我们的萝卜也腌好了，看一下腌出了许多水，然后把这个萝卜捞出来放入纱布中，接着再用纱布把萝卜包裹起来，然后再用力把萝卜中的水分挤出来，尽量多挤一会儿，挤得干一些，这里切记不要用清水来洗，用水洗过之后的萝卜保存的时间就不长了，特别容易坏。挤干水分后再倒入一个无水无油的碗中，看一下这个腌过之后的萝卜，无论你怎么折它都不会断。下面再把切好的小料倒进来，再把放凉的料汁也倒进来，然后下手抓拌均匀，让萝卜都能均匀地裹上一层料汁。抓匀后将萝卜全部浸泡在汤汁里，然后再盖上一层保鲜膜，放冰箱冷藏2个小时，让它充分的入味。时间到，打开来看一下，这个时候的萝卜已经腌得非常入味了。然后再往里面加入一些白酒，加入白酒可以加长萝卜存放的时间，而且萝卜也不容易坏掉。朋友们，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动动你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非常感谢。抓拌均匀后就可以装入盘中美美的享用了，一道脆爽又开胃的腌萝卜就做好了。我们可以一次多做一些，把它放到密封罐里，就算是放一年它都不会坏。这样做的腌萝卜酸辣脆爽，开胃又下饭，无论是搭配米饭还是馒头都非常不错。好了，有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